鸟儿喜欢树，就整天为它唱歌，但树是没有耳朵的。花藤喜欢树，就把它缠紧，慢慢就枯萎了。好像有点傻。付出就是这样啊。付出。你早晚会懂的。师傅，我懂了。付出就是挺累，但是没啥用的东西。就像王公子追女孩子啊，老方丈讲经啊，师傅减肥啊，还有。胡说八道，老规矩，受罚去。还有一禅抄经书啊。